聊国医经典，说养生之道，欢迎收看健康第一线千金妙方。今天我们来说说大家都非常熟悉的核桃。核桃营养丰富，生活中呢我们大多把它作为干果来食用。其实呢，核桃的药用价值非常的高。下面呢，我们就给大家介绍几种用核桃治咳嗽的办法。南宋时候有一位叫洪迈的学者，他不但学识渊博，而且呢很有政治头脑，深得宋孝宗的器重。有一天晚上，宋孝宗临时召见洪迈，洪迈那时候正生着病呢。跟宋孝宗说话的时候他是说一句话咳嗽那么4-5声。议事完了，洪迈前脚刚出宫门，宋孝宗呢就吩咐内侍给洪迈送去了3个核桃、3片生姜，下旨让洪迈在临睡之前嚼核桃、吃生姜，并且喝水。洪迈这心里头感动了，回到休息的地方，就跟人家皇帝吩咐的那样，服用着核桃和生姜。第二天早上他这喉咙里呢就不感觉有痰了，也不再咳嗽了。您看这核桃治咳嗽的作用好不好核桃又叫胡桃、羌桃，是汉人张骞出使西域的时候带回中原种植的。核桃味甘性温，归肾经、肺经、大肠经。明代医药学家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里边记载说，核桃补气养血，润燥化痰，益命门，利三焦，温肺润肠，治虚寒喘嗽。我国明代最大的一部方剂书籍《普济方》里边记载说，核桃治老人喘嗽气促，睡卧不得。像老人、孩子、身体虚弱的人受凉之后引起的咳嗽气喘，很长时间都好不了，就可以试试用核桃去调理了。老年人的咳嗽可以用核桃仁、甜杏仁、生姜各30克放在一起研成膏状，然后加上少量蜂蜜，团成1公分左右，弹子大小的药丸放在密封盒里头备用。睡觉前呢，煮上1碗生姜水，然后取出1丸药来，放在嘴里嚼烂，用生姜水冲服下去。一般呢1天1次，坚持服用7天。孩子的咳嗽可以准备西洋参3克，核桃1个，砸烂了，取出里边的核桃仁，捣碎，和西洋参放在一起，加1小碗水，无火烧开了，文火煎煮，煮上30分钟，然后呢滤出药汁儿，加些冰糖，晾凉了给孩子1次服用。一般的1天1次，服用7天。产妇比较虚弱，很容易着凉，出现感冒咳嗽，可以准备核桃仁6克，人参6克，加水1碗，无火烧开了，文火煎煮30分钟，然后呢滤出药汁儿，1次服用。一般呢1天1次，服用7天1个疗程。也可以准备核桃仁250克，蜂蜜250克，核桃仁捣碎了，加入蜂蜜，搅拌均匀，装进密封瓶里，放在冰箱备用。用的时候一次取出1勺来，温开水冲开。一般呢1天服用2次，每天坚持。但是要注意了，核桃性温，像咳嗽卡痰，痰发黄粘稠，甚至卡不出痰来，这属于中医说的热性咳嗽，就不能服用核桃了。核桃还有通便的作用呢，正在拉肚子的朋友也最好不要服用核桃了。好了，今天就聊这么多了。会古今养生经典，取传统药理精髓，博览健康第一线，妙方汇集在其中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2维码，您就知道。